在竞选期间企图推动冒犯君主法修正案的泰国前进党，遭泰国宪法法院勒令解散，包括前党魁皮塔在内的11名党高层，未来10年呢都禁止参政。皮塔在法院宣判之后指出，泰国过去20年有33个政党被解散，当中还包括4个民选主要政党。他批评当权者不应该将司法体制作为消灭政敌、摧毁政党的武器。泰国选举委员会今年3月以违反宪法规定为由，向宪法法院申请解散前进党。这是因为由皮塔领导的前进党在去年5月举行的大选中承诺，将会修改泰国刑法第112条文，也就是冒犯君主法。这项宣言让前进党在大选中成为第一大党，但是呢，在保守势力的阻拦下，前进党最终没能成功执政。